大家好，我是月月。我最大的缺点就是缺点陪我一起看天天向上的你。天天向上，周日见。大家好，我是豌豆林超。最近有谣言说我想约你今晚十点看天天向上，那么我要澄清一下，那不是谣言。天天向上，周日见。不要让我看见你，不然见一次我就约你看一次天天向上。天天向上，今晚十点见。大家好，我是补番卡丘，我有一个超能力，超级想和你今晚十点天天向上，周日见，不见不散。